走，他们去逛逛，去逛逛。上午好，上午好。走吧，走。OK， 你看这一个，好了。到海边了。对，走，我们玩。去逛逛，逛逛。嗯，你们就不用管我们。OK， 我弄好了给你们。好，你们就去那边休息，去那边那个，带他们左手逛逛。好。莆田的下雨了啊？莆田下雨吗？可以啊。这边可以扫码看，那就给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宝岛。跑环岛路了。没有，我们在这里，在厦门带过来玩嘛，对吧？让他们看看，多体验一下。đã gọi là kính bản năng mà. 会展中心啊，我不知道这是哪里啊。要不要照相啦，美女？没有，不用。数码照相的。不用。一张5块钱。我们手机一大堆了，手机太多了。没有，我们给他看一下嘛，这边看一下能扫码。对面就宝岛了，让他们来下海边啊，海边这边玩啊，对吧？这边逛逛。现在可以吗？等下让阿姨看一下，跑厦门这边逛逛嘛，对吧？带他去上海呀，上海要等嘛，上海我们这边再研究一下。沙田这边玩哦，那边还有个观音啊，那个是什么？南海观音对吧？是那个什么观音？观音等等，带他们都去拍照嘛。广州好啊，都好啊。你让阿姨看看，轮流的哦。阿姨膝盖怎么了？膝盖，昨天走路走得太痛了。受不了了。那边有个观音，那边走。xuống đây thì sẽ xin. 前面有个楼梯下去，前面。膝盖怎么了？膝盖昨天不是去中山路嘛？大家昨天晚上应该有在吧？去中山路那边，他脚痛。早上啊，10点多了，他脚痛。这是哪里？我们在厦门啊，妈祖啊，那个是妈祖啊。穿运动鞋就不痛了。明天去给他搞，不要去搞运动鞋。不是鼓浪屿啊，鼓浪屿就更走不动了，海边逛逛嘛。我们晚上会带点，晚上带这边当地的产品嘛，然后明天带鞋服，明天晚上带鞋服。骑车子吧，啊，往前坐船，这边有坐船的地方吗？啊？对。热啊！舒服吗？他说很舒服，就跟无绳梯的腰后面嘛。OK， 哎呀，降落伞了。太热的，可能刚开始是冰冰凉凉，阿姨现在好热。热说明有效果，就很舒服。就跟说他背好舒服啊，很温和的那种，没有很烫的。我们越南不是也有那种贴嘛，但是贴上来会很烫的，很舒服。来一趟中国，他回趟祖国，他这个身体越变越健朗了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啊，那边我看到。他现在能走路了，就是不是他现在能走得越走越远了，对吧？多锻炼身体一下就好了。
在厦门，厦门这边中国最现代的地方，古代。现在的那就是没有，他们说想去上海，想去上海的话，那就只能带去上海吧，对不对？今天视频早点发，今天视频你们会哭，真的，我剪视频啊，哇塞，我都自己都，哇塞，怎么讲？今天视频的话，我叫他们尽量早点发，尽量早点给他弄一下，因为昨天没发出去，发送失败。大家等等我们视频，大家帮我们点推荐嘛。视频不是发了吗？昨天是发了，昨天后来我自己用手机发的，我电脑发不出去，因为视频要修一下，要剪一下哦，大家不要急，因为这个要分，我要这个一段一段的发，一段，一下子发了什么都没了。好像因为小号发的济公走路，济公大家不要去那个了，没走几步路了，就是正常逛逛，海边看看，拍照片拍了，对吧？来趟中国来之不易，我只能说尽自己最大能力看一下这个厦门，再看一下拍照打卡，对不对？以后我们洗个相册回来，跟之前老丈人一样，洗个相册给他们带回去。对，那边走，那边好像有个那个楼梯。不用。thả vào ngoài biển cho cá. Nắng à? Lừa à? Lừa. Nắng rồi. 去玩肯定乐啦，开心最重要。要不要喝水？哦，他那个有椰子水了。我是点一下。给他们来个果汁吧。哇，这边还很凉快。大树好乘凉。去妈祖啊，妈祖没去。晚上给他们买点钙片吃吃啊。没有，那个我之前有钙片啊，都有。上海回来的时候可以先去福州玩啊，都可以啊。哇，这边凉快哦，这边舒服。海风，可能手机有点发烫了，它画质就有点那个哦。我们这不热，开心走路啊。上面凉，下面热。没有，我们晚上给大家带个那个这边的小产品啊，是阿姨贴早上贴的，还有几个哦，晚上就带几个品嘛，大家有需要过来支持一下。旅游肯定要走路啊，这个其实走的不是很多嘛，我们也尽量控制了，肯定要多逛逛咯。明天带红星航客，晚上带这边的当地品牌，带他脚下阿姨脚上贴的，很好用。我们最近一直在用那个东西，那个济公也有贴后面，对，一条根，很舒服。对面是一条根，你们都懂啊，一条根你们都懂啊。我实事去不了啊。我们在厦门晚上这边要带个货了，然后明天再带个货，我们去上海了。没有，先跟大家讲一下嘛。很出名的，对，一条根，很出名的哦。你们都知道哦。对，金门一条根，没错，金门一条根。你们都懂啊。哎呀，去金门必买啊。对，晚上我们就带那个他们家的产品。谁来那他到了，他说他现在不痛了，他说脚不痛了。脚不痛了，他说脚不痛了，不爽了。聊才chạy được rồi đó。他说可以跑了。没有，我们在哪里？厦门，我们在厦门。哇，这边很舒服哦，这边，又飞了。对，我们晚上就带一条根的产品哦。晚上我们开个专场，来上海吧，上海这几天也不热哦。上海我们会去的，已经订好了，因为他们想去上海，我们就定去上海。丈母娘在家里接送孩子，阿嬷的情书他们看不懂。晚上几点啊？晚上6、7点，我们到时候准备好，6、7点带。
明天带鞋服啊，晚上带一条羹，一条羹大家都哇塞都知道都懂得了。啊，没有这个要带济公，这多看看多走走，对吧？多看看多走走。哎，有一点蚊香，有一点蚊香了。重庆啊，重庆下次吧，这次去不了重庆，去不了，只能去上海。我只能去一个地方，一个地方。这海边，海边哦，对面就金门了，对面那个就是金门。我买了一条华子。我现在腿好疼啊。要走路了。温州在下雨啊，温州在下雨啊，下雨不怕。对，那个机场的华子不是很好，不是非常好。就公再点个蚊香嘛，点个蚊香。我们没有，主要是吹海风，看看那个了。昨天不是去带阿姨去中山路了，对吧？去中山路了，然后今天我们就看看海了，来厦门嘛。看看海啊，这边介绍一下一个大概那个给他们去了解这个东西。看得到，三民主义看得到。他要用望远镜看得到，望远镜那边可以看到。对，那个是黑脸妈祖，等等带他们过去看一下。什么老灯啊，老灯不容易啊，小心心走一波好不好？所有个姐妹小心心啊！晚上7点吧，我就是晚上7点带一条羹的货，一条羹专场带给大家，然后明天带鞋服。因为华子我上次买了一条了，然后还没抽完的，反正也都给舅公嘛，都给舅公。我爸抽小的，让他多抽。沙滩不用，直接走下去，这边有个楼梯嘛，直接走下去就可以了。准备过2天去上海了。哇！什么产品？就是金门的产品，金门产品嘛。现在阿姨脚上贴的就是他们家的，很舒服，而且舅公这边有贴，舅公这边。美女，有这么早去？给大家看一下舅公这边贴的，阿姨多大呀？阿姨。哎呀，舅公第一次来海边吗？还是？对。哎呦。这个叫黑脸妈祖。哦，他好黑啊。但是他很你要不要拍照啊？我这个怎么介绍啊？他这个也是这个有没有大家？这个意思是怎么讲的？怎么是黑色的？什么是黑色的？这个历史怎么讲？我这个，哎呀，突然了解不来啊！手也黑的，对手也黑的。我看一下，这个本来是白色的，每天在外面风吹日晒就变黑了。我真的不知道。他说给他们拍一个照片，我拍一下。OK。妈祖知道，但是这个他脸为什么黑？他脸为什么是黑的？我就不懂了。他说我们越南那边有一个地方也有，好像也有啊。也有哦。很黑的一个。哦。他一张脸是很黑的。我不知道海边可不可以开，来个厦门人解释一下。其实妈祖文化我知道，对吧？天天晒能不会吗？不是，好了，不能拿这个开玩笑，好不好？可以合照啊，可以呀，可以，干嘛不行？不能合照？舅公很开心哦，舅公。黑脸是香火旺，对，香火旺熏黑的哦，不像他补丁了，没有，他这个昨天不是走了痛啊，这几天一直在走路嘛，然后我们昨天带阿姨，哎呀，他嗓又那个了。他说他问你像妈祖站这里这么久，有没有晒黑了。我晒能nhưng mà đen thui.
阿姨福报。 No， 这个不是，这个不是，这个是保平安。嗯，对，这个妈祖是平平安安。告诉舅公，还有一个兄弟哦，对，哎呀，舅公对面你还有一个兄弟去。 Ông đang còn anh em ở bên đó đó. 还有一个兄弟。他说那个人去那边回那边死了。反正都没联系。都没联系啊。都没有联系。都没联系。只知道他去那边而已。对。他有2个孩子也没有联系。没有，都没联系。都没联系，那这边也没联系。都没有。 Tại vì đi lại là hồi xưa với ổng. 来，中华船游艇的走了，由台湾这边早去看中华白海船。哇，这吓死中华船游艇的现在走了，拍价票。现在公司搞活动，拍价票。就是那时候他在那边。舅公对，算是华侨了。哎，阿姨先跑走了。啊？阿姨去找树了。阿姨去找树了。要不要去海边？一家人。对。在哪里都是。在哪里都是一家人。 小林对，对，金门岛，让他看看。人要有根都是一家人。对，舅公这望着这，感悟也很深。因为舅公还有一个兄弟，也在那边，也在海的对面，也几十年没联系了。几十年、100年了都没有怎么联系，希望也能。 早日热吗？热，好热哦，很开心啊！那去下面走走吧，走走，我们就可以上去了。那我们走吧，没关系。啊？我知道，没关系。他问这里有没有坐桥过去那边更方便？有，他桥在修了。 桥在修了。哦，đang làm cầu rồi. Chú con Quân这边有没有坐桥过去？有。回家更方便了，来回更方便，两岸的人民都可以来去。对，下金大桥。他说有桥的更方便，现在只能坐船过去。这边还是有点热的。阿姨去休息了。阿姨那边去休息。 对，富国岛更远，富国岛。这里很近，可以眼睛可以看到那边的。我们这个应该算是在观音山吧？这个是观音山吧，对吧？阿姨是不是在这边吗？阿姨，下次回来可能要落地山。他如果下次带他的孩子、他的儿子回来，舅公或者跟美丽国的一起回来的话，他们会去广州，肯定是落地广州，直接去他的故乡吧。这样子也比较好一点了。 对不对？但是等下次，希望下次弄好了，因为明年那边还有好多建设要一起弄一下。他祖坟的，等这几天视频慢慢发给大家，大家不要急哦。我视频现在昨天晚上才连夜加班刚修好，修好了我还要再剪一下，还要再精修一下才能发的，大家见谅一下哦。他们再过几天就要回去了，所以我们多带他们去多玩玩、溜达吧，看看这边的，对吧？看看自己祖国的发展，对不对？现在虽然说是异乡，怎么讲？对，昨天那个人家腰不痛了，可以爬山了。可以爬山了。那去爬山吧。那我们下一站哪一个山啊？哪个山？普陀山。普陀山。从走路不现实，有自行车嘛？有自行车可以骑自行车。不是上海，我们是看腻了，但是对人家，对他们。如果您发现有人偷私渡海，请立即。啊，他从这边拿下来了，他说那边不通了，现在省一下，然后就贴在这边。这在哪一块？两边一起贴，两边可以一起贴。
对，人家没去过，我们要考虑一下人家感受，所以我们尊重人家。他们想去哪里，我们就带了，不是说以我们为主啊，这个东西不能去选择。沙滩现在有点热，沙滩。